中国商务部最近发出了这一份新闻稿，这里面的内容就是在讲说，鼓励家庭根据需要储存一定数量的生活必需品，要来满足日常生活，还有重点突发需要，让大家想说，不会吧？难道真的要打仗了吗？难道要计划攻打台湾吗？还真的引发了一定的恐慌。而中国的官媒《经济日报》赶紧发出澄清，他说不用过度的解读跟焦虑，会这样通知主要是针对疫情的防控，大家的想象力不要太过丰富。而这个疫情防控最主要是因为最近的中国的疫情再起，包括今天单日新增了93例的本土确诊，黑龙江就增加了35例。中国近期蔬菜价格上涨，商务部发出新闻稿，要求相关单位确保食材价格稳定。但仔细一看，当中还提到鼓励民众储存生活必需品，除了满足日常需求，还要因应突发情况。到底是什么情况引发网友揣测？加上济南同南京近日向市民发放战备应急包，令人担心系咪要为台海开战作准备？网络上猜测不断，甚至引发恐慌。中国央视赶紧找来商务部出面澄清。目前看，各项生活物资货源充足，供应有保障。昨天，商务部专门印发了通知，目的在于督促各地严格落实菜篮子市场负责制。原来当局担心中国疫情扩散，万一祭出封锁，民众家里存粮不足，提醒大家早做准备。中国疫情确实还没有降温，二号新增93例本土病例，主要集中在黑龙江黑河市有35例，而在北京也有9例，都在昌平区。也没有，就是，然后家里边东西目前还算充足，就是住在这附近，然后呢也是担心，然后那个现在目前我们都还能出来吗？就是。冬天逼近，中国本土疫情再起，各界都绷紧神经，不敢松懈。华视新闻综合报道。